Hello，Hello，银子。Hello。这是在做什么妆效吗？在做我嘴唇爆裂。待会儿是一个什么戏呀、啊？第一次在舞台上表演节目，然后我演了个世界要毁灭了。这个嘴唇爆裂的这个皮是用大白兔这个做的。你对你这个蓝头发有什么评价吗？蓝头发有点非主流，但是。它的颜色其实还挺好的，没有染过那种头发，第一次。待会儿那场戏是在舞台上吗？是的。那个词记得咋样了？那词很难背，因为没有什么故事的连接。我编的故事是世界就是有一大爆炸毁灭了，然后只剩下我一个。其实这有点跟我们之前还有点联系的，就是我们小时候6岁的那一年。厂里有一次大爆炸，就是因为那一次我们6个小朋友6岁，然后第一次紧紧的抱在一起，其实是相当于在前呼后应嘛。这个是我自己编的，也是一个大爆炸。然后我们现在18岁紧紧的抱在一起，就是其实也是纪念我们这段友谊的。这个世界上不只只有一个孤单的我，还有一个悲伤的我，再去切切地寻找繁衍欢喜的盼望。2039年11月18日早上7:25，一只陪伴我的那只老鼠死了，所以这个地球只剩下我一个人，和我口里的那顿麦穗。我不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，我只知道那次爆炸以后，我再没有见过其他的人。太阳从西边开始升起来，频率每个小时都会发生变化，我依旧会饿，依旧会冷，这个世界依旧会下雨，雨水的味道是淡淡的甜味儿。我努力在幻想，发生这一切之前，世界到底是什么样子的？一直陪着我的那只老鼠死之前。我不敢睁眼，因为我怕我每一次睁眼，他们的样子就会模糊一次。这样，这个世界不光只有一个孤单的我，还有一个悲伤的我，切切地在寻觅，满眼欢喜的你们。Come on!